注意核对收到的包裹有这些配件，工具包里面有这些配件。拿出挡风板里面的说明书。第一步，安装增高螺丝。先拆掉车头两边后视镜，根据自己车型选择安装增高螺丝。增高螺丝可不用安装，将螺丝安装在两端后视镜处。 根据自己车型选择正反螺丝。第二步，安装下横杆。拿出下横杆跟 L 角，将总支撑跟 L 角固定在后视镜处，另一边也一样。注意这个孔朝外，注意两端的孔朝下，这个孔也是朝外。第二步装成这样就可以了。第三步，安装上横杆跟板手、哦，拿出伸缩架。 拨线条孔位相对，拿出不锈钢管子，两端插入胶套内。到第二个孔位置，这个孔需要朝外。另一边也是到第二个孔位置，装好后像这样子，拧紧胶套上的螺丝，拿出把手。 朝这个方向装进去，拧紧把手上的螺丝。装好后像这样。第四步，安装伸缩架。刚刚装好的架子装到车头下横杆两端，对齐下横杆两端。 拿出五毫米鞍凹角螺丝，将竖支撑固定在安凹角处，这里可以直接拧紧。胶套两边下方用螺丝拧紧，拧紧两边螺丝，拧紧所有螺丝。 不错，很稳，很满意。第五步，安装大挡风板。拿出挡风板，先插入两边四颗尖螺丝。拿出三毫米防滑螺丝，插入挡风板中间两个孔，直接穿入架子上带孔的地方。 拿出防滑帽，固定在防滑螺丝上，拧紧挡风板顶部螺丝。拿出剩下的防滑螺丝，插入下横杆底下的孔内，拧紧就可以了。 底部另一边也是防滑螺丝，固定住就可以了。完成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第五步，安装小窗口。拿出小窗口，将两端凹口挂入挡风板开口内，绿绳头穿入挡风板孔内，穿好了，是不是很方便？忍不住试试效果。 第六步，安装伞布。拿出伞布，这里有个黑色条子，这里有个孔，将伞头的黑色条子插进去，另一边也穿进去就可以。这个绑带放里面，这个也放里面。 拉直，贴好魔术贴，贴好两端魔术贴，将散布钢丝依序穿入伸缩架固定舌，再套入散布飞机套孔内，另一边也是一样，穿入后再套入飞机套孔内。 后面这根也是一样，一序穿入就可以。伞尾这里有开口处，卡入伞架尾部卡槽，拿出剥线条。 插入伞架尾部孔内，撑伞向后一拉，向上一捏即可。收伞双手一按，一键收伞。这种伞尾太高了，需要调整。找到树干这个位置，两边缓缓向上移，伞尾慢慢的就下来了。 调整好后，锁紧螺丝，不要让它滑动。小哥哥试下效果，很稳，很满意。然后撕掉挡风板保护膜，注意撕膜后不能退换了呢。撕掉小窗口膜，小窗口内膜。 挡风板还有个内膜也撕掉，完成了，很好，很漂亮。